泥的表现，也就是我们的气机是紊乱的，紊乱的气机在肺里面乱撞，所以咳嗽呀，这时候也要注意把气给理顺，让气机该向上旋发的时候向上去，该向下速降的时候向下去。第五，扶正止咳。比如有些人正气已经很弱了，咳嗽的时候一点劲都没有，说话也觉得没有力气，声音很低沉，这一般是肺气虚了。要注意呢，一边治咳嗽一边补肺气。还有一种虚是津液不足，那么咳嗽没有痰，或者痰很少很黏，那么这要注意把润肺化痰止咳。好了，关于咳嗽的问题今天就说到这儿了，如果你也有相关问题，建议找专业大夫辨证施治。